不朽凡人，作者俄式老五，播讲小编 C 烟水笑。第599章，乾隆渊。莫无忌微微松了一口气，他停止了继续炼体，从一海底跨入虚空之门已经有数年的时间了。数年的时间内，他能将灵体从四层修炼到九层，已经算是逆天的进度了。以这里的环境继续修炼，他显然不可能晋级到仙体。一是这里的环境无法让他晋级仙体，二是晋级仙体，他还需准备一些顶级的炼体仙灵草。现在他的肉体到了灵体九层，这已经强过了一般的仙王肉身。要知道，有些仙人在晋级仙王之后，肉身也不过在灵体徘徊。砰的一下，强大的惯性把莫无忌带飞，直接撞在了坚硬的壁上。莫无忌即便灵体九层也差点被撞散了架子。很快他意识到，通往乾隆渊的这条通道应该是到头了。他赶紧稳住了身体，随即神念就扫到了一个黑色的手环。莫无忌手抓住手环，轻轻一拉，一阵嘎吱的声音传了出来。尽管这响声并不大，但在这安静的犹若死寂般的空间里，这嘎吱的响声是如此的刺耳。莫无忌越发担心，假如这地方出去就是乾隆渊，那他弄出如此大的动静会不会被龙族给发现。嘎吱声停下之后，一扇仅容一门进出的单扇门出现在他的面前。莫无忌用神念观察了好一会儿，在确认这扇门后没什么危险之后，他这才闪身而出。一片漆黑涌来，跟着便是浓郁至极的仙灵气和龙气。这周围没有任何动静，也没有一条在这里潜修的龙族。莫无忌正想将神念延伸的远些查看一下，他却惊异地发现自己进来的入口竟然消失无踪。凭他的阵道水平，居然无法找到这消失的入口是不是一个隐匿阵。莫无忌心中感叹，严离的母亲是如何发现这里有通往修真界通道的，这个通道简直毫无痕迹可言。尽管找不到痕迹，也知道自己可能不会再来，但莫无忌仍在自己出来的位置做了一个小小的印记。乾隆渊中除了龙气和仙灵气浓郁之外，到处都是一片漆黑。不但如此，神念也被限制在了一定的范围之内。莫无忌担心这里有人，他没敢用神念随便乱扫，而是凝聚起了灵眼。随着修为提升，莫无忌的灵眼愈发强悍，哪怕这里一片漆黑，神念已受限制，但灵眼仍旧能看清周遭的情况。这里确实是一个深渊所在，方圆面积不大，莫无忌的灵眼甚至可以看清整个范围。整个乾隆渊底有五个角，方圆不足千米，在这五角的中间是一个龙气翻滚的池子，池中不但龙气翻滚，其中的仙灵气更是浓郁。不过此刻这池子里头空空的，并没有龙族在其中修炼。在池子的边缘有一块石碑，石碑上刻着三个字，乾隆池。莫无忌打量了数遍，也没看到离开这地方的通道。整个乾隆渊像是一口井一样，而他现在就在井底。莫无忌一步跨到池子的中间，浓郁的仙灵气息不断围拢过来。莫无忌都差点忍不住要在这儿修炼，他几乎可以肯定，如果他能在这儿修炼一段时间，他铁定能够跨入大一仙之境。好在莫无忌还记得自己在什么地方，这里可是龙族最机密所在，如果他敢在这儿修炼，一旦被龙族发现，他就算是仙帝，想走恐怕也没那么容易。两个时辰后，莫无忌有些傻眼，这里的确无法离开。乾隆渊周围光滑无比，
根本不能爬上去，而且乾隆渊中间有空间和五行的禁制，无论莫无忌是通过风遁还是通过空间瞬移，皆是无法离开。又是一天后，莫无忌彻底死了心。在潜入乾隆渊之后，他根本就走不出去，也许只有等别人来带他出去才行。可他又根本不是龙族的人，一旦有人发现他出现在这儿，别说带他了，恐怕第一件事情就是出手杀了他。回去也没有路，出去也没有路，莫无忌只得在这里修炼，等候机会。没办法出去，莫无忌倒是并不怪严离，他肯定严离也不知这里的情况。当初严离离开乾隆渊，很有可能还是幼年状态，甚至有可能是被什么宝物裹住，或是他的母亲亲自送他离开的。既然没有回来过，严离能知道这儿的情况，那才是怪事呢。莫无忌现在唯一能做的，是在这周围布置上一个警示法阵，一旦有人进入乾隆渊，哪怕他在修炼之中，也会第一时刻清醒，这样他还能找机会隐匿在一旁，通过进来的人寻找出去的通道。不管能不能出去，在乾隆渊里修炼绝对是他最畅快的事情。莫无忌根本不需要利用什么丹药和仙经，那无穷无尽的仙灵气在完全运转起来的108条脉络中环绕不息，这些仙灵气被莫无忌转为修为，那龙气却不断在淬炼着莫无忌的肉身，将他灵体九层的肉身淬炼得更加凝实和完美。半年之后，莫无忌整个人都和乾隆渊的仙灵气相融一处，完全没有半点突兀。半年时间，莫无忌不知吸收了多少的仙灵气，但乾隆渊的仙灵气却没有丝毫减弱。整个乾隆渊的四壁像是仙灵气制造机一样，每当乾隆渊的仙灵气有减弱，周围便会不断地渗透进来，迅速弥补乾隆渊的仙灵气。一年后，莫无忌周身骨骼似乎再次重组，一阵阵的咔咔声响让莫无忌再无那种炼体的痛苦，反倒是充满了愉悦和舒适。乾隆渊的龙气虽未让莫无忌的肉身变得更加强，但却让莫无忌的肉身变得更加有潜力，这意味着他们将来炼体的成就也会大大提高。在骨骼的咔咔声里，一道道磅礴仙元直接贯穿莫无忌所有的脉络，莫无忌的神念和仙元在这一刻有了实质性的突破。短短一年时间里，莫无忌就从玄仙中期晋级到了玄仙后期。晋级到玄仙后期之后，莫无忌依然在疯狂地逆转不朽凡人诀。就在莫无忌突破玄仙后期的一瞬间，他的头顶出现了一个若有若无的阶梯。只是莫无忌此刻在疯狂修炼，完全没有注意到头顶的那个阶梯。又是一年时间过去，莫无忌甚至感应到了大一仙境界的雷劫之时，他才豁然惊醒。哪怕乾隆渊可以渡劫晋级大一仙，他可也不敢再次渡劫。莫无忌停止了修炼，不能渡劫晋级大一仙，他再继续修炼将毫无意义。一停止修炼后，莫无忌便看见了头顶那个若有若无的阶梯。可以出去了，谁放下了一个阶梯？莫无忌心中一惊，但很快他冷静下来，他想到了一种可能，那就是在乾隆渊闭关必须进上一级才有机会出去。他从玄仙中期晋级到玄仙后期也算是升了一级，无论是神念还是灵眼，在观察一番后并未察觉半分危险，莫无忌这才小心踏上了那个隐约的阶梯。尽管是若有若无，但阶梯却很是凝实，莫无忌在踏上去之后并没有半点不稳的情况，顺着阶梯一路爬上去。一个时辰以后，莫无忌的神念扫到了出口所在，那似乎也是一块石板。没等莫无忌仔细检查着出口，
一滴液体突然落在了他手背上。这是血。很快莫无忌就确定这的确是一滴血。莫无忌在乾隆渊修炼了2年时间，甚至用龙气淬炼过自己的肉身，他一看这血就知道是龙血。就好像连锁反应一样，在一滴血之后，更多的血滴了下来。啪嗒啪嗒啪嗒，血滴在莫无忌的手背上，让他有些担心起来。他将手一走，那滴下来的龙血便直接落到了下方的乾隆池里。莫无忌可不认为这是龙族的子弟犯错在被责罚。龙族可是仙界顶级大族之一，尽管数量没有人族多，可龙族出身就象征着高贵的身份。如此一个高贵的种族，绝不会用这样的手段责罚弟子，就算是要责罚，也不会让弟子的血滴到乾隆渊里来。龙族这样的大族，乾隆渊这般的机密之地，更不可能发生私自打斗。那唯一的可能就是龙族来了大敌，而这大敌甚至达到了乾隆渊之外，在此公然杀掉了龙族子弟。莫无忌停了下来，他不知道自己该是出去还是留下来。一旦出去，很可能被堵个正着。龙族这种强大种族都被人杀到家里面，他一个小小玄仙圆满，出去送菜怕是都不够。莫无忌又担心，一旦进来的人发现了乾隆渊，他留在这儿很有可能仍然是找死。仅仅犹豫了一会儿，莫无忌就决定出去。躲在这里等着不是他的性格，别人既然打到了龙族，那乾隆渊这种有名之处怎么可能不下来看看？他的功法是不朽凡人诀，加之本身没有灵根和灵韵，一旦他隐匿在一处，即便是先帝也不一定能发现得了他。一想到这儿，莫无忌再上前几步，伸出手放在了石板上，他想将石板推开来。莫无忌的手刚刚放到石板上，石板中间就有道图案迅速旋转起来，随后便是一道力量将莫无忌直接卷起。这是单向传送门，莫无忌身上的力量迅速消失。没过多久，他扑通跌落在地，而入眼的场景让他倒吸一口凉气。不朽凡人本集播讲完毕，欢迎继续收听由小编 C 和捏水笑为您播讲的《不朽凡人》下一集。